将来有那么个活物啊，挺好，哎，就有意思了。要不老两口大眼瞪小眼儿，他真的有种没话在找话的感觉，是不是那时候？对对，这种心情就是不知道说啥好，实际上是很想念的，但是又不知道说啥好，只能用一些很僵硬的动作跟孩子往上搭话。搭话看哪个他高兴了，就顺着哎我往上唠。对对，所以咱俩很相似，是不是相似？嗯嗯，好不容易啊，叔叔这日子。行了，睡一觉，困了。啊，补觉去了。我睡一觉。啊，你那个什么，在门口你把那个矿泉水摆你。嗯歇会儿吧，歇会儿。弄点水果去。弄水果去。这一句就知道家里谁是老大了。啊，吃吧。哎，好幸福啊！皇后的状态。你们家从什么时候进入到这种氛围的？因为什么他比我小几岁，就几岁嘛。另外他哥哥和我是战友，在一起当兵的。啊，他哥哥把他介绍给我了，托付给他了。啊，就是一娶了他以后，我总觉得他是个小孩儿。哎呦啊，好幸福啊，这个太甜了。够了，叔叔。我弄菜还怎么了？行。看来张爸在家也就是家务担当啊。张爸这起点太高了，这起点真的，他根本都不需要参加我们节目，这是楷模。给我放一首《外婆的澎湖湾》。哎呀，歌体都一样。但张继科点这首歌，你是专门为家里人点是吧？我看我爸做饭很辛苦，给他点首歌让他。回家的路上，澎湖湾，阳光、沙滩、海浪、仙丹，还有一位老船长。张继科同学，请吃饭了。哇，一桌耶，太完美了。我手里喝点糖去。你要是不吃那个米饭的话，你吃一口这个饼吧，特别好吃。吃什么吃？就一口，你尝一尝，特别好吃。哎呀！儿。哎呀，我真服你了。讨厌，你这太讨厌了。吃饭时候你别动口了，哎呀。服了你了。怎么还是你？可以，真可以，真可以，高兴，多表扬，你看那爹高兴了，真可以。晚上你做啊，一个凉粉，一个苦瓜，这么简单的菜。下午采购，我做不了。不做啊？凉粉不会做，我切都不会切。我告诉你怎么吃，告诉你一次就会了。成天吃你爸爸做的饭，我不行，今天我得吃尝尝你的是吧？你这你又不是不会做。一是让我爸做完，然后让我做饭。我弄个糖喝喝行吗？光喝糖？
健康饮食。那不行，你回来趟不能光给俺做个汤喝喝。阿姨太狠。不是，你不能光喝汤的。我也想做这样幸福的女主人，是吧？中午你刷碗哈。你刷碗吧。他刚回来累，我刷吧。你虽然说了刷，但是还了一声。不说话了吗？剪刀石头布，谁输谁输。哟。来上来。来。对啊。一把的。一把。耶、yeah. 这还用眼神呢。二三你俩商量，我要商量吧。你要商量小狗了，真是输了真难受。